不管是日常五金制品，还是飞机、火箭、高铁这般庞大的器械，都离不开电焊这个行业。网上有人说，焊工每月工资15000，比许多办公室蓝领工资还要高出不少，但很多年轻人都不愿意去学。为什么电焊工会面临着招人难的困境呢？现代焊接技术起源于19世纪末，最早是弧焊和氧燃气焊，之后又出现了电阻焊。现在的能量来源有很多种，电弧、气体液、激光、电子束等。虽然焊接方法很多，但无一例外，焊接会给人的身体造成一些不可逆的伤害。首先，在电焊过程中，焊接口所发出的电弧刺激对我们的眼睛伤害极大，平时瞥到一眼焊接所发出的光，眼睛都会觉得难受，更不用说长时间在这种情况下工作的技术人员了。在使用电弧焊的过程中，长时间盯着强光，电弧中的紫外线、红外线长时间刺激眼部，可能会引起结膜角膜损伤，造成结膜炎、视力下降等情况。2014年有一案例，福州苍山区一名8岁的小男孩，因为好奇电焊中的火花，盯着看了10分钟，结果晚上感觉眼睛痛，经过医院检查后确诊了电光性眼炎，幸好及时救治，没造成大的伤害。其次，在使用电弧焊以及氩弧焊对金属切割的过程中，会产生大量的金属碎末以及废气。长时间从事焊接工作的焊工大量吸入这些物质，会对肺部造成很严重的损害，导致电焊工尘肺。2020至2021年间，在安徽合肥报告了257例职业病中，有65例是尘肺病，其中电焊尘肺病有28例，占比达到43.1%。这种尘肺病一旦患上就是不可治愈的，即便之后远离这种环境，病情也会自行发展。最后一类是皮肤疾病，长期从事电焊的技工人员容易患皮肤疾病，这是因为电焊处于高温环境，热度长时间炙烤着脸部，上边的皮肤难免会出现脱皮、刺痛感，而且在电焊时，电磁辐射也会对身体造成一些隐匿性伤害，可能会诱发一些皮肤疾病、肿瘤等。像白癜风的高发人群就有电焊工，因为光辐射对皮肤的正常黑色素细胞有着巨大的伤害，过量照射引起黑色素细胞死亡，进而导致黑色素消退，引起白癜风。山东聊城一位48的男性就曾因从事电焊患上白癜风，后期即使不从事焊接工作了，白癜风也没能治愈。有时候在街上会看到焊工在做焊接时，防护服都没穿好，皮肤直接暴露在空气中，这种行为实在不可取。电焊对身体的危害不容小视，因此在工作时一定要做好防护，将危害降到最低。